失联的小麻雀。今天是6月17号下午2点左右，在下午1点多，同事发现这只小麻雀，父母亲不知道跑去哪里，留下这一只孤苦伶仃。所以说同事蛮好心，就拿一些保护措施，用这个泡面那个碗把它放在里面，然后用那个汤匙装水，那个 spoon 装那个 water，让它饮用水。那另外也准备一些小的食物要让它使用，结果那些食物都被其他的麻雀给叼走了。那么希望他的父母亲能够赶快找到他，来，这么小应当还是需要父母亲的喂食，才能够慢慢长大。那我们同事非常好心，还拿这个大的底下的那个盘子装水，怕那个蚂蚁会过来，装水蚂蚁就过不来。不错，这个恻隐之心人皆有之。希望这一只小麻雀能够迅速的康复，它的父母亲赶快找到它，去自由飞翔。好，跟各位分享到这边。